老公吃饭。就这一个鸡蛋，还是我帮你吃了吧。老婆居然藏了这么多鸡蛋，今天一个都不给你留，我都吃掉。这家伙是又给换了。拿来吧你。这太好喝，这我冲杯啊！媳妇儿，这燕窝银耳豆浆太好喝了，过年了多给我囤点啊！好嘞。家人们，我们喝的这个是燕窝银耳豆浆粉，这个真的是又香又好喝啊！它这个配料啊非常的干净，里面只有豆浆粉、银耳和燕窝，没有香精，没有色素，没有任何添加剂和防腐剂，家里的老人孩子都可以放心的食用。冲泡方法啊非常的简单，用温开水冲泡即可，可以当早餐、晚餐代餐。喝起来呢是既有这个豆浆的浓郁香，又有银耳的咯吱脆，还有燕窝的丝滑感，这个口感呢真的是太好喝了啊！它这一大袋里面呢都是这种独立的小包装，咱们每天早餐的时候呢就打开一包，这一包啊就是1杯的量，然后用温开水冲泡就可以了，非常的方便。而且现在下单呢，咱们商家现在还有活动啊，现在下单呢是19.9块给大家发4袋，再给大家送一个胖胖杯。咱们有喜欢喝的家人们搂一单尝一尝吧。有人